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S 行者。台湾近日疫情升温，全国三级警戒，无法外出。影片都是之前录制的，继续每周出片节奏。这次带大家来到东螺溪栾树步道。东螺溪又称旧浊水溪，是现今浊水溪的三大分流之一。栾树步道入口处位于环河路二段，单程距离约 1.5 公里，步行时间约一小时。每年八九月为开花期，层层黄橘色带来秋爽凉意。近几年夜间更有夜光隧道以及卡卡保丁车等活动，为南彰化带来不少人潮。又是一条变幻万千的步道，就让行者带着大家一起健行去吧。Hello everyone， 我有看球爱思谦呢，欢迎来到东螺溪蝴蝶兰岛。是我第一次来，刚刚有看到妈妈的，还有刚刚在看的啥？不过没关系，因为很多美女的话，就让我带着大家一起健行去吧。不废话 ，Let's go。从步道入口处进来后呢，在左手边就会发现一个生态的一个园区。这边不但有种着这个所谓的毛柿啦、台湾的海枫啦，还有一些海棠的作物，在这边应该是附近的农家所栽种的。兄弟，你在打什么？打你。你打那个看看，用那草用打他们可以吗？打。哇、哦，今天我们来到是什么步道？所以我们来到是栾树步道。还是你是美国队长？走到了这一区，又发现了这一株玉堂春，后方的毛地黄，那最后方的是姑婆芋，姑婆芋当然是不能食用的喽。待会要走到的地方就是我们东螺溪蝴蝶廊道，它位于这个开天宫约300公尺的路旁。反正你不会把我来抱走，所以我就踩你。弟弟，我们往前面走吧。走进了蝴蝶廊道以后呢，除了它的周遭两侧是用铁架造成的之外，上头的话是由华他卡藤所构造而成的一个上方的屋顶，可防太阳，也可以防一点小雨咯。这边呢是河东社区所认养的一个河畔公园的认养区，它巡守的长度大概是9.78公里左右，由彰化的环境保护局也来协助我们这个社区做一个环境的认养。走进了这个路段里面呢，我会发现一些生物，那这条也不知道是什么蛇，不过应该还是活着的，在那边一动一动的，但是我们不去打扰它，让它好好休息咯。现在就要进入这个东螺溪的自行车道，那这边会有很多的人呢骑着自行车，或者是刚才也有看到有人脚踏电动的风火轮来这边走，在这个树荫下相当的清凉。
彰化这边哦，很多地方都会有所谓的木棉花道。那在我们目前东螺溪的对面那边，这一群也是彰化相当知名的东螺溪木棉花道的地方。